会比较走在前面，就是之前先发的时候也有这样的状况。对对对对对，我觉得他的一个状况还是在这个专注度这部分呢、啊、哈。接下来进行客场的交手三连战，直接球挥棒落空。今天郑凯文连吞三 K。以魏硕成的一个个性呢，他是并不畏惧任何的一个打者啊。啊，主要就是在对自己的要求上啊，需要再更严格一点。啊，直接跟打者做对决了啦。哎呀，还是投开了。好，跨局任务了。滚地球。啊，稳稳抓出局数，二垒手直接抛过去，现在稳稳抓，哦，就像东哥讲的一样，优势是现在是两出局二三垒有人，滚地球三垒手直接做一个 tag， 厉害啊，这个反应够快，也让这个半局啊龙六留下了三垒，目前是1-6落后。为什么他可以？因为他领月薪。这个工作也蛮迷的，应该薪水没有很高。不用太高，因为很多人抢着做。等一下那个东哥，我们先走，我们让他 solo。我也超班组，高歌一曲。当然一定需要，因为现在整个一个风，这个手气是顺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就延续下去了。对对不要乱了磁场，是是是。我们现在是越来越相信有机，然后练习。OK OK。哎，贼球好球，打者瓦斯克斯是没有出棒，放到了三振，也结束了这个半局。目前灰熊队是1-6落后。两好球两坏球，这一棒捞起来，但是找上中外野手， OK， 一出局。对，球数现在一好一坏，这一棒打成了一个飞球，落点看起来还不错，形成了一个德州的安打，直接塞进去了啦。嗯，对的，就像小高一样，就比中间的了。OK。领了4K， 真的是老 K 铁汁啊！整个打击的一个机会也没把握住了哈。我在这个球其实，看能不能飙一个150公里的速球。嗯，那大家知道我叫虎爷。滚地球，二垒手接到之后没有问题了，传向一垒，也将这场比赛是画下了一个完美的句点啊！也送给辛苦的上班族。还有爸妈一个非常美妙的一个礼物，会笑了会笑了。嗯，中场在本周呢龙江二连战的第二场的比赛呢，中兄弟呢是继昨天1-0获胜之后啊，这场比赛又以6-1五分之差击败了魏雄队，继续在下半季啊保持在第一名的一个位置，我们也持续的为中信兄弟来加油啦。订阅中信兄弟官方 YouTube 频道，以及锁定我们的 Podcast《兄弟你来说》。